安装前要注意一点，皮带都是有带表扣的一边和没有表扣的一边。带表扣的一边需要安装在12点方向的一侧。把穿好声耳的表带先放进表耳一边的声耳孔里，另一边用工具将声耳压下后送进表耳里，然后轻轻移动，直到感觉声耳进入声耳孔里。像这样重复另一边的安装即可。接下来给大家讲解如何安装弧头表带。先把表带放到表耳上面，现在我们看到2个声耳都是露在外面的。先用工具将一边的声耳送到表耳里，然后将另一边的声耳也压进表耳里面。两边都进入表耳后，再用手感觉下面的声耳是否进入声耳孔里面，再用同样的方法安装另一边即可。